你别笑。And maybe when the time is right, we'll meet again as strangers. Strangers who know each other a little far too well, but feel like home with each other. 我们也来挑战搂腰喝水。我数着八小时时差，忘了自己哭太简单了，是吧？Later。现在哪里？再找一下，我看不到肚子，再瘦一下，就差一。不是你想要的那一个，对我来说你就像是彩虹，在每个夜里也进入我的梦中。我在梦中的梦中又做了个梦，梦境太真实，我头有点重，一想就痒，一碰就痛，拼尽了全力也没什么用。世界突然变得好安静，只剩心跳的声音。我有一个很令人无语的心，当我每次给女生打电话的时候，哥哥，我洗好澡了。而当我每次给我妈打电话的时候，妈，我哥说他不喜欢女孩子。妈，我还有点事儿，我先挂了。